台南市警察局伫去年3月成立台南电子巡签系统的推动小组，开发台南电子的巡签 App、巡签的管理平台，以及 M-Police 或者是个人智慧型的手机电子感应的方式，取代传统的纸笔的巡签。经过一冬的开发、试办甲推广，日前举办成果的发表。市长黄伟綽嘛亲自来体验，认为开小小的经费，就会用得到真大的成效。电子巡签系统应该是视为第一个视为这个公文书的一部分，是不会被这个记录是不会消失的。第二个，为了要让警察巡逻更有效益、更有效率的话，因为平常我们过去旧式的巡逻箱有时候会被人家任意的动过，然后有时候刮风下雨，那个巡逻的签名的这个字迹也会变模糊，所以说我想就使用这个电子巡签系统，对于警方执行勤务会更有效率，而且这个方便性更高。那如果说歹徒想要这个去了解，或是想要去抽这个巡逻箱来知道警察的巡逻的班表的话，用电子巡签系统就不让歹徒没有可乘之机，这个对于市民也是更好的、更安全的保障。因此，我们在效益上的考量，在安全性的考量，在这个治安的考量上，我们决定全面启用这个电子巡签系统，让警方执勤会更有效率。市长强调，虽然台南市的电子巡签不是台湾第一个推动，不过结合大数据的会诊加资料平台，功能嘛对咧提升。警察局长方阳林嘛表示，该系统对今年5月底全面来上线启用以后，全市总共有5000多个巡逻点，拢已经改为电子巡签。启用至今，总共有53万多笔的资料，一单不但会用节省60万张的纸本，而且整合刑事、交通等资料库，及时来提供远景上新的辖区治安甲交通的热点资讯，有效来提升执法的效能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